在我们日常生活中，咳嗽是一个常见又十分困扰我们的健康问题。很多人或许曾经历过长时间的咳嗽而找不到有效的疗法。咳嗽可能源于不同的原因，无论是支原体感染还是普通的流感，它都给我们带来了不同程度的不适。咳嗽不仅是身体的一种自我防御方式，更是肺部对外界入侵的一种反应。因此，了解相应的治疗方法对于缓解咳嗽症状至关重要。今天，我想与大家分享一些关于咳嗽问题的知识，尤其是4个穴位的艾灸方法，相信其中必有一种能够对你的咳嗽问题有所帮助。邻居毕姐家的孩子在上个星期因为支原体感染住院几天，出院后一直咳嗽不止，吃了不少的药，依旧不断根。该咋整呢？相信很多朋友都遇到过这种情况。这些情况有些可能是支原体感染，有些是我们非常常见的流感导致的。为了解决大家的困扰，今天我就详细和大家说一说比较常见的咳嗽问题，通过什么穴位可以解决。首先，第一个呢，叫做风寒咳嗽。寒邪常常是外界入侵的，比如说正气不足的人稍微出去吹个风洗个澡，回来之后就感冒了，然后就开始出现打喷嚏、流鼻涕、咳嗽。寒气进入人体之后，第一个被攻击到的脏器就是我们的肺。肺为焦脏，既不耐寒也不耐热。肺既然不能受寒，一受寒它就容易咳嗽。其实咳嗽本身来讲，它是肺的一个自救方式，想通过咳嗽把寒邪给宣散出去。稍微咳嗽它其实是有助于肺排邪气的，但是如果你咳嗽偏多了，那就是病症。俗话说肺开窍于鼻，鼻子和肺是相通的，肺在受寒时会想方设法的把寒邪给排出去。我们流的鼻涕像是鼻涕水一样非常的轻，这就是肺气在往外排。此时只要你不吃一些寒凉的食物，避免加重风寒，再吃一些就是热性的食物，比如说葱白生姜红糖水，再暖暖的睡上一觉，基本上呢，过几天也就好转了。想要艾灸穴位的话，我们可以试一试风门穴。风门穴位于头部，是风邪寄居的要塞，因此对于外感风邪所导致的咳嗽有直接的治疗效果。风门穴在我们的脖子下方，如果有人帮忙艾灸，那是最方便的。如果没有人帮忙的话，你可以考虑买一个双联的颈部艾灸罐，直接在后背一绑就行。风门穴在背部第二胸椎棘突下旁开 1.5 寸的地方。第二个是风热咳嗽。风热咳嗽和风寒咳嗽相比，它们两个是有相互转化的可能。比如说，刚开始我们是流的清晰状的鼻涕，后来就变成了粘稠状的黄鼻涕，这就可能是风寒化热。可以在手臂内侧涂抹蓝色的艾草精油，然后手持纯铜的刮痧板，在手臂内侧刮痧。刮痧的时候，最好是靠着我们的手臂内侧大拇指的这一边，因为大拇指的这一边呀，它是我们肺经的巡航区域。如果你出现感冒咳嗽，那么在这个地方刮痧，大概率会有疼痛点和除痧严重的位置，这些位置就是肺气在经络运行时的淤堵。刮痧后清除淤堵，那么肺气它的淤堵消失，鼻子就通气了，热血也就慢慢化解了。尺泽穴在刮痧后可以重点艾灸一下，主要是因为尺泽穴属于肺经的合穴，它就是肺经的精气百川入海汇聚的地方。因为这个地方水汇聚的非常多，所以呢，它能够调节体内的一个津液的正常流动，可以使我们的黄痰更容易的咳出去，对于风热所导致的咽喉肿痛也有缓解效果。这个穴位呢，我们先找到肱二头肌的肌腱，然后在它的桡侧手肘横纹凹陷中，就是我们要找的穴位。其实呢，就是在我们弯曲手肘的时候，
在手肘部位有一条大筋，在大筋靠近大拇指的这一侧就是尺泽穴。第3类我们要说的是积食咳嗽。积食咳嗽它和其他类型的咳嗽相比，没有明显的特点，非常容易被大家所忽视。而积食咳嗽在小孩子中出现的几率也是非常高的。《黄帝内经》说：“饮食自备，脾胃乃伤。”意思是，如果你吃进去的食物超过了脾胃的消化能力，脾胃就会受损，然后导致积食。那为什么说小孩子容易积食呢？一方面，小孩子对于食物的欲望会非常强。你看很多小孩子刚吃完饭，他就要吃东西，是他真的饿吗？不是的，是他有吃的欲望，并不是真正的饿。另外一方面，孩子的脾胃它的功能非常的弱，就像是春天的小树苗一样，经不起任何的风吹和雨打。一旦脾胃没有正常运化，胃肠之中就会出现食物的堆积，这些积食呀，就会像早期池里的垃圾和废物一样，慢慢发酵，慢慢发热。而我们的身体是非常聪明的，不能让这些热血一直停留在身体，那样会出问题。怎么办？给这些湿热找一个出口。从哪出去？要么向上，要么向下。向下，比如说放屁屁非常的臭，气味非常的难闻，拉肚子，如果下面出不去，就会便秘。要么就从上面出去，比如说吃完饭后感觉有口臭，打嗝嗳气，这些都算。如果孩子伴随有上面的不舒服，还有咳嗽，那么多半呀就是积食导致的。这种情况呢，给大家2个建议。第一，就是针对四缝穴进行掐按。第2个呢，就是艾灸足三里或者是中脘穴。四方穴是在我们的第2到第5手指第2指关节横纹的中点。四方穴呢，对于年龄小的孩子效果是特别好的，稍微掐按就能消除孩子的积食，让孩子有胃口有食欲。足三里我们就不讲了，这个穴位呢，老生常谈的穴位大家都知道，屈膝90度的时候，膝盖骨外侧凹陷往下3寸，是我们健脾养胃、调节脾胃问题的一个重要穴位。总的来说，身体的健康与舒适是我们最为重视的事情之一。针对不同类型的咳嗽问题，采用相应的艾灸方法是一个值得尝试的选择。风寒、风热和积食所致的咳嗽可能给我们带来很多不便，但通过了解适当的穴位治疗方法，我们可以更好地缓解这些症状，使身体逐渐恢复健康。希望这些方法对您有所帮助，也期待大家能够找到适合自己的有效治疗方法，拥有一个健康愉快的生活。好了，本期关于咳嗽的治疗经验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